欢迎收看今天的最前线新闻，我是谢海荣。头条关心的是增强为中台的小犬来势汹汹，专家担心它挑战强台变成恶犬。气象署将在深夜11点半发布海警，最快明天发陆警，哪些县市有可能放台风假呢？记者何冠毅为您说明。很多人关心这次小犬台风到底能不能放台风假呢？其实陆上警戒区恐怕就是关键。所以说，大概什么时间点来发布海上或者是陆上台风警报，大概就能推测出有哪几天有机会可以来放台风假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台风的路径呢，其实各国的预测都蛮类似的，大概都是从台湾的南部来通过。那么不排除呢，有可能会来登陆恒春半岛，并且呢，包括像是南部地区或者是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，都有可能会带来非常惊人的雨势。那么来看到呢，我们依照中央气象署来评估的时程的话，大概在10月2号的深夜到10月3号的凌晨就会来发布海警了。那么到10月3号的下午到傍晚这段时间，台东还有恒春有可能就会来发布陆警。那么另外呢，在10月4号到10月6号这段时间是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，所以说就是这段时间是最有可能可以来放台风假的。那么到10月6号的晚间，陆警会陆续的解除，10月7号的晚间则是海警会陆续解除。那么另外再来看到呢，这个暴风圈侵袭台湾的几率，其实呢基本上是东南部首当其冲，新竹以南其实都有50%以上，而云林以南则是高达70%，建议要提前做好防台准备。现在的路径其实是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，有可能会出现在3号的下午到晚间的这段期间。语气再更确信了一些，中台小犬不止开眼，甚至持续增强变胖。根据气象署路径前视图来看，预估最快周一深夜到清晨发布海警，周二外围环流开始出现，而且下午可能发布陆警。周三、周四对台湾影响最剧烈，周三上午暴风圈触及台湾，周四清晨登陆，首当其冲就是花东地区以及恒春半岛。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，我们提到是有可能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，那这种雨是比较可观一些的。周三、周四特别在东部以及东南部山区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降雨，北部也有阵雨。小犬来势汹汹，网络上也开始有人发文，是不是又要放台风假了？再加上国庆连假，南部会不会连假变6天？天气风险公司总经理彭启明也说明，小犬暴风半径会扩大到220公里，包括台中、云林、彰化以南、花莲都会划入，有台风假机会，但不见得风雨很大还会修正。也认为台东、屏东、高雄可能进入10级暴风半径，周四放假几率较高。涵盖到这个范围，自然就是我们说可能登陆地点的比较偏花东、恒春半岛一带这样子。那后续延伸它这样的路径，比较影响的就是南部的各个县市。首波陆警范围还要观察各地台风暴风圈侵袭几率也曝光，其中绿岛兰屿高达80%，台东恒春、台南高雄通通突破70%。而根据各国路径预测图来看，各国路线趋于收敛，小犬可能从台湾南端或近海通过。纵观来看，周三到周五影响最剧烈，沿海风浪也会增强，民众不能大意。TVB 新闻徐冠张慧贤台报道。迎风面花东放台风假的几率最高，另外呢，哪些地方会下豪大雨？会不会影响到出国跟返台的航班？以及山上海边什么时候开始不能够去呢？再请记者何冠毅说明。这次的小犬台风预估会带来不小的雨势，而且呢，目前的降雨预测其实已经出现了强度非常高的紫白色，不太乐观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的雨量预测图。其实，在明天礼拜2开始的时候，大概东北部地区呢就会开始出现逐渐的雨势，在慢慢的扩大了。那么到了礼拜3，这个台风逐渐接近台湾，到时候像是这个北部地区还有东半部地区是呈现一个紫爆的情况，甚至呢还出现了这个紫白色，代表它的雨势真的是非常大、非常惊人。那么到了礼拜4之后呢，其实这个时间点刚好是台风正在通过台湾南部的时候，所以呢，除
除了这个迎风面的东半部之外，包含台湾的南部地区，这个地方也会有带来非常大的雨势。而到了礼拜5之后呢，台风逐渐通过，但是呢，东北部的地区的民众呢，可能还是要特别注意，这个雨势还算是蛮大的。那么另外，在网络上面就有很多人来询问气象专家彭启明，他也一一的解答。有人就问他说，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呢？他说可能要等到发布路径、风雨预测才会有相关的答案，毕竟这个台风还是有可能会有其他的变化出现。有人问他会不会来影响航班呢？他就说到了，包括机型、机场还有机师，其实各有不同的标准，并不一定。但是居然有人问他到底能不能去爬山，但是这个问题其实也不用问专家，大家还是不要拿自己的生命危险来开玩笑了。那么有人问他到底哪边才会下大雨呢？他说了要看这个雨量的预测，对照路径，而且呢每次要2次更新，关键点还是要看这个暴风圈的范围，其实呢很难以单一的资讯来下定论。好，那么如果您对类似新闻有兴趣，拿出手机来扫描这个 QR code， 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还有更多内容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